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，我咳嗽。啊？智能飞行物啊，从天上路过啊，天上路过的时候，现在产生的气流啊，那个波动挺大的啊，像一艘船开过去的时候，我们就明显看到那个有波浪产生的，它只不过船产生的波浪我们可以侧面看得到啊，船底下因为也都是水嘛，看不见了嘛。但现在的自然飞行物就经过的时候啊，下方啊，对我们影响的下方的啊，那个下方的类比我们看到的那个船经过一个地方的时候啊，会两边产生波浪，尤其是带动力的那个船呢、经过的时候啊，对旁边的小船产生很大影响。如果带动力的那个比较快的，或者船灯尾比较大的，对周边影响很大。一样的，那个是可是是因为空气被扰动了引起的啊。那你说我现在这个咳嗽啊，与智能飞行物关联上了。我现在这个咳嗽与智能飞行物关联上。是智能飞行物经过的时候产生气流引起的。智能飞行物经过的时候产生气流引起的。好，那这个先这样啊。